大家觉得这一款主轴可以用在哪些行业呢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HQD 销售经理石佳。今天给大家介绍我眼前这一款13.5千瓦风冷主轴 ER40 夹头，夹持范围3到26毫米 ，IP54 24伏风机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接线，这3个是它的动力线接变频器 UVW，1号口和4号口是风机24伏风机的电源线，2号口和3号口是温控线，电机的温控线，然后这边这个位置是接地线。那么这一款主轴可以用在哪些行业呢？有很多，木工行业、复合材料、铝型材加工都有广泛的运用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些特殊的环境下，加工环境有一些惰性气体，我们这款主轴一样也可以用啊。所以说它的运用非常广泛。如果这款产品您有需要的话，请随时联系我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